橘红色的日落沉没在海平线，夜色慢慢摊开，露出星光点点。我听着耳机中记的音乐，从等你下课到书写的从前，马爬汽水和你都是夏天感觉，着迷你眉间柔情似海的双眼，心动像风来了不知不觉，此刻是结局，找你的出现。橘红色的日落沉没在海平线，夜色慢慢摊开，露出星光点点。我们今天呢，来把我们的扇子做一个结束吧。那在结束之前呢，我们先来示范一下扇子的做法。第一个，先把一张 A4 的纸对折，对折完之后呢，我们把它先用一个板型量出扇子的头。那因为为了避免浪费纸张，我的习惯是我会偏左偏边，这样子纸张比较不会浪费。然后用铅笔描上来，把你的版型先描上。好，描上版型之后，记得这个地方要留下来，我们不让这两个扇子分手 ，OK？ 那现在呢，先用剪刀快速的。橘红色的日落沉没在海平线，夜色慢慢摊开，露出星光点点。我听着耳机中记的音乐，从等你下课到书写的从前，马爬汽水和你都是夏天感觉，着迷你眉间柔情似海的双眼，心动像风来了不知不觉，此刻是结局，找你。我不要让我的扇子会分手，这样子留下一个点点。好了之后，我今天呢，先做一个兔子，或者有一点像皮卡丘也没关系。那一样，把纸对折，对折完之后，直接先剪它的耳朵，一次剪2张，这样子我的耳朵会都长一样 ，OK？ 2张。那我先要把它放进去里面。那如果我觉得呢，耳朵只有尖尖的，这样看起来有一点太孤单了，我可以再帮它做个小装饰。好，那我呢，一样一次剪2张。好，我打算帮它做一个小装饰，这样子 ，OK。好，位置呢，我可以把耳朵翘起来。我现在先把耳朵的位置稍微确认一下，看我觉得哪一种耳朵感觉它的排法比较可爱。我觉得耳朵好像这样子，感觉这样比较可爱一点。这样，我觉得这样看起来比较可爱。好，那如果已经确定好了呢，拿出我们的双面胶带。拿出双面胶带之后呢，我先把它先做一个双面胶带，把这里贴起来，贴起来，然后这一边稍微压住，确认好双面胶带大概的位置。好，一样。贴起来，确认一下大约的位置。好，你如果要很准确，可以用铅笔。那因为我觉得这个创作呢，它可以随性一点，所以我就没有让它抓得这么的准确。好，这样。好，我觉得这样的形象比这样子可爱，所以呢，我就找一个我喜欢的角度。把它放上来，放到我喜欢的角度。好了之后，我可以这样，比方说，我在这个位置，用铅笔线画上一个记号，这样子我比较知道我的位置怎么样才不会改变。那好了之后呢，我的习惯是直接这样，我把它放上来，放上来，
位置放好，放好，放好了之后呢，双面胶带直接贴上去就好了，这样最省事。把双面胶带贴住，这边将双面胶带贴住。双面胶带呢就贴在上方，因为再往下呢，我打算要做一个扇子的把手，所以就这样，我们把双面胶带撕开，撕开完之后，把它粘起来。好，粘完了以后呢，我现在来做眼睛跟它的嘴巴。那做眼睛的时候呢，一样，先准备好一张黑色的。眼睛你可以蓝眼睛、红眼睛、紫眼睛，随便。其实我都觉得它可以很自在。好，我现在先一样，一次剪2张，剪出2只一样的眼睛。然后我把眼睛的形状稍微调整一下。好，把眼睛的形状调整完了之后呢，放上来。那你记得咯，这样子的眼睛，这样子，这样子，这样子，就是你眼睛的位置不同，会让你的整个感觉会不一样。那你自己决定说你要把眼睛放在哪里。我是觉得两边这样还蛮可爱的。如果我把眼睛转一个方向，还蛮有趣的。好，先把眼睛转到一个我觉得 OK 的方向。好了之后呢，再往下，我可以帮它做一个小腮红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要帮它做腮红。腮红呢，你可以像我这样用圆点贴，帮它贴上去。那你也可以用剪的，剪出2个圆形。好，我现在就用腮红，直接用圆点贴把它贴上去。然后把我的眼睛放好位置。好，放好位置之后呢，一样，眼睛我用剪刀剪一个，不用太大，双面胶带。哦，双面胶带粘在我手上了。好，剪好，贴好，放上去。再来，再用一个小双面胶带，剪一小段，比你的眼睛小哦。记得双面胶带不要超过眼睛的界限。这样，好，剪完了，找一个美好的位置贴上去。贴完之后呢，你可以决定你的眼睛要不要亮亮的点。亮亮的点呢，我可以用画图的我可以用白色的笔画，那我也可以用最简单的，就是用圆点点贴上去。那记得哦，贴圆点点，如果贴这样，感觉到吗？斗鸡眼。好，所以我通常会把圆点点贴同方向。这样完了之后呢，觉得它少了一个可爱的小嘴巴，那我可以把它可爱的小嘴巴画上去。好，这样画了一个可爱的小嘴巴之后呢，再来我们要来做它的扇子柄咯。扇子柄的做法很简单，我们有冰棒棍，所以你把冰棒棍拿出来之后，这里呢就这样，把这里撕下双面胶带，把另外一个冰棒棍粘上去，好，粘完了之后呢，下一个动作就是这样，确认好你的我们把手就一般而言是这样，就是我的手臂大概这样 OK 吧？这里握住我的把手。那所以呢，我在这边贴上双面胶带，这边也贴上一段，就是不要超过我的把手，握住把手的位置。那我把这个双面胶带剪下来，剪完了之后呢，这样撕下，
撕下双面胶带完了，打开它。哇，我们快完工喽，就这么的简单。好，先把这个对准大概正中间，对准好。对准完了之后放上去。好，那现在剩下就是我的左边跟右边会翘翘的，对不对？那我就把我的左边贴一下，然后再把我的右边贴一下。那贴的时候呢，比方说我希望我的这个扇子它不要整个全部会散开，我就多贴几个双面胶带。我希望它整个服帖一点。那如果说你看，像如果我这边只有贴一个双面胶带，这边就会有一点开口笑，这里就会有一点开口笑。那因为我不想要它出现开口笑的状况，所以呢，我就把这里贴上去，这边也贴上去。好，全面贴完了，对吧？那很简单，我们撕下1、2、3，撕下3个胶带。好，抚平，耶！这边贴完了，那现在剩下这边喽。1、2、3，耶！抚平。哇，你的可爱小扇子完工喽，这样会吧？好啦，那我们就到此为止喽，谢谢各位，希望你有一个凉爽的夏天。